今天打这把比赛的时候，遇到了一种我不太喜欢的狙神队友。怎么说呢？虽然我和他主玩的都是狙击，但是我们的打法是很不相同的。至于为什么说到不喜欢他，大家往后就知道我的想法了。这里我是想强吃对面1号的，因为他的角色看起来很像新手，不过我失算了。然后就看到咱家1号老是这么看队友，不过当时我还觉得正常的，2打5的情况下谁都会有点情绪。并且1号他的狙击是准的，当时我都想1号有实力，那这把就好打了。比分来到1比1，这分就是我发挥了。之前玩蜻蜓的时候，大家评价最多的就是星神这把狙击。星神这把狙击怎么说呢？算是比较有良心的吧。星神的优点就是开镜和移速和切枪都很快，白嫖真的算是可以了。上半场最后1分，我就开始对1号有想法了，因为时间都过去1分钟了，他还卡在家里，我就说1号一起打一别狗家了。结果他来了之后又让我先上就上呗，总有一个是要打头阵的。当时我没了，就看他打残局呗，对面就1号厉害，已经掉了。没时间了哥，干啥呢？留一点希望。兄弟们，不知道大家是什么感觉？当时我是有点不爽他的。巅峰赛这赛季枪王能进来后，基本都是2带3。你1号分最高进来不想打可以，但别老是耗我们耐心啊。然后这后半场唯一的就是这个和队友2v4的狙击残局。最后这分就是在这里结束的。当时给我看气了，不过好在下一把1号劈我对面去了。时间来到第2把，这分是我和他的第1次碰面，我就不知道了。刚才对面残血非要拿那个破狙干什么？当时我就想，你看我这把怎么干你的？把戏是我一来，厉害了。但是兄弟们，现实毕竟是现实，这把主播我是被对面干的，潜伏还好，保卫就直接守不住了。换边后潜伏拿了2分，算是优势的开头。不过保卫这图打成宫殿锁了，宫殿锁最怕的就是 B 点一直掉。真的是一点办法都没有的。现在这个残局从闭门进跟送人头没区别的，我当时说了很多次，让我先去窗口看看情况再进。总要给对方留一点希望。有兄弟看到这里就说了，主播为什么你不守 B 呢？兄弟们，因为整局对面不是主攻 B 的，只是 B 点太脆了。现在我上把队友1号还在 A 大狗着。2个半血，2个半血。兄弟们，残局一定要等队友啊，这样对面又直接锁我位置了。换了。最后给大家看看怎么结束的吧，居然还被1号狙了，当时都快打抑郁了。不过就在我认为和他缘分断了之后，第3把又和他撞上了，这分就给大家剪击杀片段吧。他的实力已经不足以让我和他较劲了。烟雾弹，让对面拿2分之后，我就打这个顶配王幻。这个音效卡我觉得是很有用的，它真的让王幻手感更好了。C4已掉落，闪光弹。现在又剩我和1号，还是那样，我不进他是不会进的。
换边后第一分给大家说个位置，这里特别是残局的时候，对面很大概率不会搜的。现在我就蹲这里，就这么说吧，起码能换一个去包点的。打了2个70的，突然被打头，运气真是差到家了。队友中路放人进来，要不然是能换人的。还好他拿了这个残局。对了，他的这个拆包是真帅。正在拆除备份。炸弹拆除，炸弹拆除。最后说一下我不喜欢1号的原因吧，因为我感觉他不厉害，还有点装装的。从第一分他看咱家队友，到后面2次拖到最后时间都没了，再到最后对面其实他满血还拿狙一直狙，反正就感觉怪怪的。最后比分来到4比4，这把还是输的。不过这3把我都是我们 ace， 并且都加分。说这个只是想给大家说，我发的素材我肯定不菜的。单击狙在这种平地是真的很准啊，然后这种我也懒得去了，没什么可能的。